但是还听得懂它叫什么吧？对啊，好，有人点头，谢谢，我喜欢你。不是那个意思，不要录了。其实是这样，就是说，那时候我们也挣扎很久，我们有考虑过很多名字，比如说随身指南，也是我其中有想过的，然后各式各样的名字。但是我后来想说，我们希望做一个是繁体的名字，那我们希望说一个繁体的名字有4、5个名字，因为可能新加坡也有用繁体的啦，台湾也有，澳门、香港还有大陆，所以我们最后取了一个就是大家都听得懂，而且就是虽然在某些地区可能会觉得有一点点怪怪，但是也都知道他在干嘛。然后我就这样取了这个名字，然后叫本地通。其实我自己也不太习惯，因为它一开始都是英文，所以我都习惯叫它 Places Directory。但是后来现在就有中文名叫本地通这样子。然后我自己的父亲也用得很开心，所以也不错。好，那介绍一下这个 Places Directory， 其实我们还蛮开心的，就是说各位知道在 Google 有一个20%的文化嘛，就是我们可以自己花20%的时间来开发自己的东西。那我们把这个一开始就是有20%的时间，我待会再跟各位就是详细的报告。那我们开发出来之后，它瞬间成为 Google 第2 popular 的那个 Android 的程式。第一个 popular 是什么？我们猜得到吗？没错，就是 Google Maps。所以基本上每一只 Android 手机上面都有 Google Maps， 所以它是第一欢迎的。那第2欢迎的就是我们这 Places Directory， 所以我们很开心，我们自己开发出来的东西，然后大家都很喜欢，然后很多这上面的功能也都被拿到 Google Maps 上面开发了。对，好，那我现在跟各位介绍一下，因为刚刚有一半的人不是很熟，说这个东西到底是做什么的。那我跟各位大概快速的讲一下。第一类就是我们基本上这个程式原则上是有4个功能，最主要4个。那我一个一个跟各位介绍一下。第一个嘞，对不起，我应该先说这个程式最主要目的就是刚刚那个 Eric 说过的，就是说我到一个陌生的地方，我希望我不知道这附近有什么吃的或什么好玩的，那我就会希望说有个东西拿出来，我不必输入太多东西。比如说我到一个陌生的地方，我想去玩，可是我连搜寻什么我都还不晓得，那 Google Maps 也没有办法提供很好的界面让你去搜寻一个你不知道的东西。那我就希望提供的界面，让使用者可以在2下点击，就点2下之后，他马上就可以找到他要的东西。比如说我今天到一个地方，我肚子饿了，我想要看附近有什么餐厅，他就点2下就可以找到。那所以我这4个 feature 里面，第一个最重要就是说找到使用者有兴趣的那个应该算景点或者是餐厅，或者是我们说叫 listing。那如果各位有装那个程式的话，我转这边来，就是一开始嘞，打开就会看到这个画面，然后这个画面基本上就是一个 list， 它有分不同的 category， 然后你可以把它scroll down， 就可以看到其他不同 category。那比如说我如果今天点餐厅，它就会以我为中心，以那只手机为中心，然后把附近的餐厅按照距离给列出来，然后列出来之后，那大家可以很容易的看到说，他们的评比是什么，然后他们甚至有些 review 啊。那比如说我今天对这个随意鸟地方有兴趣，点下去之后，你就可以看到它的 detail， 包括它离你的位置、它的方向、它的地址、它的电话等等的，还有最重要就是它的意见，就是使用者看到以后他的就是他吃过以后他的建议是什么。那当他进来这边之后呢，第2个 feature 就是说可以让使用者很容易的去 access 到这个 listing， 就是说如果今天要打电话，他就会很快联络到这厂商或者是店家。那如果他要去这家店的话，他就可以知道怎么去，就连到地图上面。所以我们第一个找到他的那个，让他很容易可以找到他附近有什么好的店家。之后我们要提供的方式，让他可以去接触到这个店家。那各位可以按上面的电话或者是地址，或者是下面这边2个钮，就可以连到，就是直接打电话，或者是在这边还可以规划路径。那我自己使用也是最常使用的行为就是这样。每次就常常在周末的时候，就是到一个地方玩，然后这时候女朋友就叫肚子饿了，
就出门最重要的事就是解决肚子饿、上厕所，还有 Starbucks， 对不对？各位应该很多人都有经验，这3个问题要解决。所以打开之后就肚子饿怎么办？就开这个东西，然后马上就附近有家还不错的餐厅，马上打电话去定位，定完位，然后就规划好路线，就过去，然后就有位置，然后那一天就会很好过。好，那既然到那个位置，找到吃完这家餐厅之后，那要做什么？接下来如果好吃，可以留好吃的评论；不好吃就留不好吃的评论嘛。所以第3个功能就是让各位可以 personalize 你自己的这些 listing。那这里有2件事情，第一件事情就是说，你可以把这个 listing 加到你自己的我的最爱里面。那现在有个功能还没有推出，但是可能在这几个礼拜就会推出了。就是说，它可以做一个 two-way 的 sync。各位如果用过 Google Maps 的，会知道说，在 Map 上面，你搜寻完一个东西，你可以按那个星星。比如说我搜寻到某一家店，就可以按星星。那下次你在那个我的地图在左边的时候，你就可以看到所有打星星起来的东西。那另外，你也可以在你的那个大的地图上面看到你星星过的店家，它就会画出来。那我们现在做的这个功能，就是说在 Places Directory 里面，你也可以打开以后。像我现在最常做的就是到一个北海岸吃了一家店，还不错，我就把它星星起来。那等下次我到附近的时候，我就可以很容易找到这家店。那甚至如果朋友问我说，北海岸哪里有好吃的，我就打开我的 Google Maps， 然后就看到我的 Map 上面有很多星星，就点到北海岸，然后就看，这3颗星星都不错，你可以去试试看。那对我来说，它对我好像是我口袋中有一堆餐厅，因为我想各位都有一些经验，就是突然问你说，你知道那个东区有什么好吃的？你想吃什么？我不晓得那个泰式料理啊，我也不知道通常都是这样，就是你好像有吃过很多家好吃的，但是你一时要你讲你也讲不出来。那对我来说，这个就是很好一个记录，说，我吃过哪些。不过现在这个功能已经有了，不过它目前存在手机端。那在下一版要推出的新版，它就会跟你的 Google Maps 做连接，所以你自己在 GMM 上面开，就是 Google Mobile 的那个 Map 上面开，或者是在你家里的网络 Desktop 上面开，你都会看到你在这边做过 Start 的东西，啊，它是two-way的。那另外它还可以就是留言，那其实个人的留言自己是最准的。有时候在那边吃东西，好咸好贵，这家好好吃，看自己的 review 是最准的。所以我们也是把自己的 review 放在最前面。那这个 review 发布的时候，5分钟吧，5分钟内就全世界人也可以看到，然后你可以修改你的 review， 这样子。好，那 review 完最后一个就是 share， 就是说我自己口袋里面有装了一堆好吃的餐厅，可是我要分享给朋友。那其实这里我们有点偷吃步啦，就是说其实 share 的这个功能在 Android 有开发过 Android application 都知道，其实蛮容易的，送一个 intent， 然后这是 action_send。你只要送这个 action 的话，它就会pop out这样的 window， 就问你说你想用什么方式去分享。所以这是 Android 这个平台提供一个很好的功能。你今天开发了任何的application， 想要做分享这个动作，它都提供一个单一的界面，你只要填完，那使用者手机上面有什么方式可以分享，它就会列出来让使用者去做选择。那我们这边只是就是把这个功能加上去，但它就很方便。我每次要跟朋友说，这家店很好吃，我要分享，看我要透过 email 方式寄给他简讯，或者是用 Facebook 寄出去，都蛮容易的。那这4个功能其实各位可以很容易的把它串在一起，就是说这4个功能的逻辑就是这样子。我刚在做的时候，就会想说，我们要做的就是一件事情，就希望我们可以找到一家好吃的餐厅，我们随时都可以很快的找到它。我们希望使用者可以花最短的时间在我们这个程式上面，然后就可以做他想要做的事。所以各位在找到他有兴趣的 listing 以后，他可以很快的到这个地方，然后把它加到自己的口袋里面，然后分享给朋友，然后接下来可能要去下一个点，然后就会有一个这样的循环。然后这是当初我们设计的逻辑。好，那知道它到底是一个什么东西了以后嘞，我想来跟各位分享一下说，那我们一开始在 Google 内部是怎么开始做这个 application 的？那一开始嘞，其实是
我没有把所有开发的人的名字列出来。先声明一下，这不是我做的，应该说我只是